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我们今天的对话。这里呢是上海国家会展中心，也是第二届中国国际进口博览会的现场。这次的进博会呢，一共有来自全球各地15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3000多家企业参展，在他们当中呢，有超过250家的世界500强的企业和各个行业的龙头企业。因为他们的到来，这里比去年有了更多新产品、新技术和新服务的全球首发、中国首展。正像习主席说的，中国市场这么大，欢迎大家都来看看。可以说，进博会是这些企业拥抱开放中国的最直接的方式。与此同时呢，世界同样也希望通过进博会这个平台，更多的了解中国。中国正在买些什么？中国正在发生什么样的变化？这些变化对世界经济的影响又会怎样呈现？让我们带着这一系列的疑问，共同走进今天的对话。一年一度的进博会其实是让世界了解中国，让中国和世界深度融入的一个重要的契机。我们今天呢，请到了两位参展商朋友，所以我们首先呢，要听一听他们来到进博会的感受哈。二位能不能跟我们来分享一下 ？First, the opening ceremony yesterday, I was so pleased to hear President Xi's focus on innovation, on collaboration.And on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very important to the world, and certainly very important to DuPont. And engaging, I think it's going to be a terrific event this year. Thank you. Well, I'm really happy to be here. Last year, CIIE was a great event. It was very successful for us. And I'm happy to be here this year, to focus on cooperation, on growth of this great country and its great.Place here in Shanghai, I'm always happy to be here. 欢迎两位，也谢谢你们的到来。为二位介绍一下你们身旁的这四位今天的对话伙伴，他们从上一届进博会开始就是引人注目的大买家。二位如果有兴趣的话，我可以给你们出示一下去年他们的购物小票。来，大家在大屏幕上看一看属于我们台上四位嘉宾的购物小票。哇，这么多的零，要数得清楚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哈。我身后的这张购物小票620亿，第二张呢13亿，第三张有150亿，第四张有19亿多。我身后的这张应该说是目前聚焦了全场最多目光的一张购物小票，高达620亿。各位能猜得出来是哪一位买家的购物小票吗？郝鹏书记好像知道答案了，我自己猜会不会是刘少勇刘总啊？你们一架飞机就值那么多钱，请问我猜对了吗？没猜对。好吧，那能不能请这张购物小票的主人举手亮相一下？原来是坐在我身旁的徐总，抱歉没有看到您这位大买家哈。来，620亿啊，买了一些什么呀？这里面既有产品啊，整车的产品，也有构成整车产品的零部件，所以这个单子还是比较大。那我们的第二张是谁的购物小票？来，请为大家做揭晓。大家一定很奇怪，为什么这么少啊？对呀，这好像不像您的。这个13亿是我们去年一个单一品种的购买量，就是我们中交集团啊，是一家这个基础设施全产业链的服务公司，在全球服务100多个国家。大概营收在全年大概是6000亿人民币，其中呢，我想至少800亿到1000亿，这个是全球购买的，这是一个总量。原来中交集团拿出来的是单笔的订单，13亿。徐总，您拔得头筹，这只是一个偶然现象啊。620亿，我们那儿有800到1000亿呢啊。刘总，我刚才始终认为说620亿有可能是您的购物小票，结果不是。现在还剩下两张购物小票，哪一张是属于您的？我们一共花了150亿左右。150亿这张小票是您的。我们这个订单呢，不是我采购的，是根据我们在座的所有的顾客的要求采购的，因为你们是我们忠实的顾客。第四张购物小票，毫无疑问就是属于我们第四位嘉宾的。在做这么多的央企里面啊，其实呢我是另类。我们这个集团主要是从事纺织、服装、加工、贸易
和其他综合类的贸易。我们就是全国40000家纺织企业里面最大的一家企业。这笔小票呢，是我们去年采购，去年实现的。你刚才一说另类，我还真发现了你跟前三位的不同啊。前三位都带着领带，您没有领带。当然，这仅仅是我们从外表上看到的他们的各自风格。事实上，从购物的整体感受来说，每个人一定也有自己的风格。你们是属于什么风格的买手？我们是买全球，非全球，一个放飞的买手哈。第二位买手出现了，我们是，也是买全球，卖全球。哎呀，看来第二个说就不合算啊。但是我们有一个基本的准则，就是合作共赢，市场支配。我们提出叫做合作共建共享。我又是另类了，他们三位呢都是买了自己用的，我可以说是全世界商品的搬运工，因为我是一个综合贸易性的公司，我是把全球的东西搬到中国来卖给中国消费者，然后再努力把它卖给亚洲的消费者，就是总书记说的进口博览会要服务长三角，辐射整个亚洲，这就是我的活。是一个超级舵手党当中的成员啊，四个人的风格都非常的鲜明。我想问一下，在我们外国朋友的眼中，哪一种风格的买手你是最愿意去接触的 ？Well, I'm really impressed with the figures you mentioned, all the billions. You know, I'm only part of a mid-sized company, 400 million Swiss francs turnover, so this is comparatively small. This is something we.Definitely aim for technology leadership, for the best solutions to maximize the profitability. And I think this is the way to cooperate and to be partners finally from R&D manufacturing. 好，期待着在未来你们之间可以有更多的一些合作和发展。刚才四位自己定义的购物风格，在今年的购物过程当中，是不是得到了淋漓尽致的体现呢？我们不妨请他们来展现一下自己的购物车，我们来看看在购物车里到底买到了一些什么。来，请看。一汽集团的购物车跟主业非常的相关啊，有 CKD 的零件，有整车。应该讲这个尽管那个购物车不大，但是里面装的可是啊若干辆整车。我知道今年在进博会上，奥迪的第一款我们叫纯电动车哈、啊，是整个展会上的一个网红车，就所有人都跑去看。这个在您的购物车当中吗？那确实是整车当中呢，主要是奥迪，包括了您刚才讲的e-tron这么一个电动车。正如昨天这个总书记讲，我套用到汽车行业里去，就是中国汽车市场那么大啊，欢迎大家共建啊，共创共享。嗯，中国汽车市场占了全球市场差不多28%的这种市场占有率，嗯，是一个全球最大的，也是最多元化的一个汽车市场。所以，那么进口的这一系列整车都是满足中国消费者对于整车方面的需求的。嗯，特别是奥迪的产品。嗯，那么其中的 CKD 件呢，也是为了。最终消费者所需要的产品来构建当中的一部分。嗯，你刚才说到欢迎全球的汽车厂商都可以来到中国这个市场，事实上他们早已经来了，而且来的人已经越来越多了。就在我们所在的上海，大家看到特斯拉他们不仅设了厂，而且在这个厂生产的 Model 3其实也正式的推出了。应该讲就是表明了中国对外开放的这种步伐呀更加快，无疑汽车这个市场是一个充分竞争的市场，就是国家你有什么长处，你就拿出来亮亮，最后由市场和消费者来选择。嗯，谢谢您。来，我们看看中交集团的购物车哈，在这个购物车里，我们看到都和工程相关，事实上又和百姓的生活相关。实际这个购物车里显现的只是我们的一类，远远不止这个。对，刘总每次都觉得给我们的车太小了、啊、对对，给我们的票太少了，远远不够。我们在国内的产品也好，在国外的产品也好，我不能清楚地说哪个产品没有合作，全球化的合作。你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啊，就是说我们跟荷兰一家船厂的合作，我们最早跟他合作是1902年，我们是买了一条整船，挖泥船。那么随着这些年的这个时间的推移啊，超过100年的历史，那我们由买整船到买
就是共同设计，我们建造，由我们的建造买它的装备，由我们买它的装备，到目前我们两家合作仍然保持着面向未来的合作。就是说呢，我们现在呢几乎就是我们深刻的理解国家主席习近平他的演讲里讲呢，就是说我们这个全球化的趋势不可阻挡人类的共商共建共享趋势不可阻挡。我们在这个全球化的实践当中呢，实际我们深深的体会到了这一点。另外一位刘总的购物车大家看上去琳琅满目，丰富多彩。我们去年买的呢主要是飞机和发动机，今年除了这些常规的我们购买以外，还有一些服务上的购买，比如说发动机的包修服务，比如说是安全的培训的服务，我们和杜邦公司合作做一些安全的培训。同时呢我们还有航空油料，我们买全球飞全球服务全球，那么就得在全球来购买不同的产品。我们觉得很好奇，怎么还有橙汁儿啊？我们买了5亿的橙汁，这个很大手笔啊。这次买的橙汁是从哪儿买的？主要是土耳其的橙汁是全球质量最好的之一啊，不能得罪其他的供应商啊，最好的之一啊。我相信将来大家坐东航的飞机啊，能够品尝到这个橙汁，一定有不同的感觉。今天您的供货商，我听说也在我们的现场哈。We really feel very privileged to supply China Eastern Airlines our orange juices. Actually, Dimes, our company is a 60-year-old company which was established at the other end of the Silk Road, which sets up from China, as you know.Chinese silk and tea through this Silk Road, and the place our company was established was actually the other end. So today China's new vision about One Belt, One Road is actually the new era's Silk Road. We are very happy to bring the delicious fruits and the delicious fruit juices of the Anatolia, which is at the other end,to our Chinese friends. 这是中国市场的一个巨大的吸引力哈。我听说你们为了来到中国市场，其实有进行了一些本地化的创意，比如说给这个橙汁起一个中文的名字。Dimes, 听上去还是美美的啊。We try to produce the best, the most delicious products, by the help of our experience and our roots. So, that's the name we have chosen for Chinese market.今年进博会的展区面积扩大到了36万平方米，和去年相比呢，足足多了6万平米。所以来到进博会，你要走遍这里的每一个区域，不是一件特别容易的事儿。如果你的步数只有20000步左右的话，你真的在朋友圈不好意思告诉别人说你正在进博会。虽然展位的面积是一扩再扩，但是今年的进博会仍然是一位难求。接下来啊，我就带大家到一些人特别多的地方去看看到底那里有什么样的吸引力。这里是一家全球生活文化企业，我们是也是视频还有物流啊，还有也是电影院啊，还有也是文化娱乐节目，就吃的看 的玩的全都有，全都有，全都有啊。그래서특히최근에트렌드인싱글족1인생활하시는분들이많기때문에거기에맞춰서이런제품들을개발하고지금알릴계획입니다중국소비자들의트렌드에맞춰서최근에싱글소비자들이원하는이런 HMR 간편식품들을저희가한국에서개발한100여종의제품들을냉동식품도가져오고햇반도가져오고해서전시하고알릴계획이있습니다이거는지금시장의트렌드에따라서싱글소비자들이밥을안하고마이크로오븐의웨이버루에3분정도뜨겁게해서바로먹을수있는太香了太香了好吃啊请你品尝品尝这是我们
泰国生产的芒果糯米饭，哇，第一次登陆中国大陆，你是首尝者，首尝者，太棒了，非常美味的，非常美味的，这一品尝真的就停不下来的节奏了。接下来我还继续带各位去看一看还有什么好吃的在等待着各位。这一次我们组织了海外12家公司的400多个产品来到上海参加这个进博会，其中有很多产品都是第一次登陆中国，契合了我们中国广大消费者生活水平不断在提高，对生活品质、对生活质量、对产品多样化的追求。走在这里，我们可以发现不少的参展商，他们都带来了针对中国市场的特点量身定制的产品，这也让进博会成为了了解当下中国发展需求的一个窗口。本届进博会当中，参展面积最大的是美国企业，数量和规模都超过了上一届。全球领先的药企辉瑞公司就是其中之一，他们带来了涵盖肿瘤、抗感染、疫苗等领域的一系列的创新药物和治疗方案。我们是1989年进入中国市场，在过去这30年当中，辉瑞陆续向中国市场引进了超过60种的创新药物。目前呢，中国市场已经成为辉瑞全球第二大市场，所以我们会继续扎根中国市场，将更多的创新产品带入中国市场。欢迎各位继续收看《对话》，《对话》由内敛乾坤、参悟天地的内参酒和喜临门床垫为您特别呈现。刘总，再看一眼您的购物车里面跟飞机相关的事儿，因为今年呢，北京大兴国际机场正式开通，我们知道这是东航的主战场，你们会为此而多买多少飞机吗？大兴机场我们将来会投入150架到200架飞机左右，本身的基建投资大概也是100多亿，总投资规模未来3到5年大概要超过1000亿人民币，所以说要买很多的东西，要提供很多的服务。中国是14亿人口的国家，我们还有10亿人没有坐过飞机，我们还不到全球的平均数，这就是中国民航未来发展的机遇。这是一张很大的订单，全球的买家可能听了之后都会非常的心动。我们再来看一看童总的这辆购物车，我们看过去什么都有，衣食住行方方面面。是我们这个集团的特点呢，在进博会上主要是以时尚品质生活用品为主。您觉得买的最值的是什么？比如说购买德国的德绒，它是一个纤维，现在呢比较流行纤维的环保、功能性和吸湿、保温、凉爽这样一个功能，我们通过加工以后就成为服装，这是一我们说是品质生活。这一次我们进博会期间呢，我们还引进了古董的车，这个古董的老爷车，那4-5辆古董老爷车，那可是价值连城，付的保险费、管理费，都比我们一般的车要贵得很多。我们还引进了飞行汽车，这是新一代的飞行汽车，以后在交通北京开车路上堵的话，它可以就地起飞，这是小时候的梦想，现在就变成了现实。除此以外呢，我们还进口了很多时尚的食品，精密仪器和医疗健康的用品。我们是全球第二大的汽车用纺织品的供应商，全球的汽车10大品牌的汽车，我们占有的市场份额达到20%。我的港口目的地有819个，所以呢，我的国际网很大，所以我可以从全球采购东西，然后到中国进行传播销售，或者通过中国这个平台转口到亚洲这个地方去。中央企业呢，是我们国家的这样一个在对外开放，在推动我们国家改革，推动我们国家这个高质量发展中间是一个重要的国家队，应该说代表着我们国家的实力，也代表着我们国家的水平。我们可以说是有备而来，满载而归。从我们现在这个初步统计的情况来看呢，我们觉得这次参加进博会这个中央企业有这么几个特点。一个是我们合作的规模应该说是更大了，这一届呢是中央企业全覆盖的来参加，有21000多人的专业的采购人员呢参加这次
进博会。现在这个采购的数量啊，我们这里初步的统计应该说远远高于上一届进博会，大约会有10%左右的增长。另外呢，我们合作的领域啊更加广了。今天啊，几位嘉宾啊刚才反复在谈到，我们一方面采购了大量的这样一些商品，同时呢，我们还采购了一些服务。我觉得在服务贸易方面啊，我们中央企业啊更加的啊这个进行这样一个技术的合作，这推动我们中央企业的高质量的发展有很重要的意义。还有一个呢，是我们采购的这样一个成效更加优了，或者是更加好了。我们这次啊加大这样一些，在弥补我们中央企业自身在供应链、产业链、价值链上这些短板，来优化我们供应链的这样的一些采购的结构，来提升啊我们自主创新的能力。其实我们不仅仅单单的想要看我们四位买家他们的购物车，同时也希望通过他们的购物车来继续前瞻性的判断一下未来经济到底会如何发展。3.5%、3.3%、3.2%、3%，这是今年一月以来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连续4次下调2019年全球经济增速预期的结果，也是2008年金融危机爆发以来的最低水平。10月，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新任总裁奥格尔基耶娃在公开演讲中谈到，全球贸易增长几乎停滞，受贸易紧张局势的影响，全球制造业和投资活动都在大幅下降，服务业和消费很快也将受到严重冲击。然而这一切并没有阻断中国扩大对外开放的坚定决心。过去一年，中国继续实施积极的进口政策，首届进博会上宣布的开放措施也已经基本落实。今年前三季度，我国消费品进口增长达到15.3%，有进出口记录的企业数量达到46.4万家，同比增长5.9%。内外交织的背景下，身处其中的各行企业受到了怎样的影响？进博会感知经济冷暖，我们如何从企业的购物车里读懂全球经济下一步的走向？我们从汽车行业开始说起吧。我知道从2018年7月以来，中国的汽车产销量已经连续10几个月是呈现下行的一个趋势。我觉得这个可能会不会让你的购物车未来购物清单就会减少很多，会给你带来什么样的压力吗？确实是面临比较大的压力。中国今年汽车市场一到9月份的数据看得出来下降10%几，所以说我们汽车业内的人说叫做汽车业的寒冬啊，就是比较提前的来到。但是对于中国汽车市场的一个长期和未来看，我觉得还是可以预期的。为什么呢？我们看到中国汽车产业在深度的转型，实际上中国的消费者对于新能源啊、智能网联汽车这一系列新技术的需求，也带来了新一步的一个消费，一个高质量的消费。我们看到汽车市场今年1到9月份的数据，在新能源、智能网联还有高端豪华车这一部分，它还是在增长的。因此呢，就是说作为一个汽车企业来说，你是不是在品牌啊、产品啊、技术啊、创新啊这一方面是不是足够的强？你强的话，你自然就有好的市场。大家知道中国市场是一个越来越开放的市场，汽车行业是要取消股比限制的，到那个时候也意味着外国的企业他们的竞争力可能也会跟以往不太一样，所以这样的一个开放会给行业本身带来什么影响吗？中国扩大开放，特别是汽车产业当中的开放，到2022年，这就是把2022年产业的一系列的限制取消掉，我个人体会对中国汽车产业是一个好事，因为只有充分的竞争才能够把一个企业的活力把它迸发出来，也只有这种竞争才能够让中国的企业啊加大改革的力度、加大创新的力度、加大参与全球竞争的这种力度。谢谢徐总。同样是出行，我想可能刘少勇先生的感触跟您也比较类似。经济不景气，我们大家没钱买车，没钱买机票。全球现在传来的这些航空业的消息啊，也有很多是让人觉得阵阵寒意袭来。大概最近全球17家航空公司都传出了申请破产或者是破产的消息，这些公司遍布在法国、英国、德国等等等等。那您的购物车对未来购物车当中的这些
物品会有什么影响吗？全球的航空业啊，特别是很多稍微小一些国家的航空业，规模小的航空公司也遇到了前所未有的一些困难，有的说叫哀鸿一片。那么我认为呢，不代表这个行业就会有问题，中国的航空业总体还是比较好的增长。今年一到九月份，全国民航大概增长超过9%左右，充分说明了中国经济的活力和未来的潜力。航空市场的发展，它是一个完全竞争的市场。中国的竞争呢，比世界上，特别是跟美国相比啊，更加我们叫惨烈。美国的国内航线平均一条航线有3个左右的承运人，平均中国的一条航线要超过7.5个承运人。所以说我机票卖1000块钱，他有可能卖900的，有可能卖800的。那么这就是要求你企业本身要苦练基本功，要以最好的服务、最合适的价格去取得顾客对你的信任。我认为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童先生呢，我注意到从节目开始到现在，您最常态的表情就是面带微笑哈。世界经济发展有这么多的不确定性，您未来是会笑得更灿烂呢，还是会收敛一些笑容呢？我觉得这个智者见智，仁者见仁。因为我始终觉得全世界你经济再怎么下行，你总是要穿衣服的。我们曾经有55万员工，花了20年调整到今天12000多名这个中国的员工，但事实上我在全球我有87000员工，其中65000是外籍员工。在下行的经济压力下，我认为其实也是在重塑世界经济和工业产业链的一个过程。我们完全已经找到了这个突破口，比如我们现在有一个自己发展的方针，叫做非洲原料、全球智力、亚洲加工、我东方集成，然后全球销售。我在美国有11个工厂，在欧洲有14个工厂，我在东南亚有20几个工厂，然后我在非洲也有工厂。所以这样一来呢，我丝毫不担心现在所谓的不确定和下降对我这个行业的冲击。因为我眼看着中国5亿中产阶级，还有3亿60岁刚刚退休的这些高消费群体，还有数不清的从农村进入城市的中国消费者，所以我觉得我们这样的公司或许是中国很传统的企业一个转型发展的最好机遇，所以我就笑得会越来越灿烂。刚才的三位呢，在我们的压力考试面前都是以微笑面对，我唯独没有请我们的刘董来面对压力，因为我觉得可能对于中交集团来说，也许是属于风景这边独好的那一位。这些年来我们看到中交集团在全球不仅买设备买技术，而且还买企业买市场等等，这个行业的未来发展还会一如既往的好，我的判断不知道这次准不准。你说的非常有道理啊，尽管这个经济放缓啊，基础设施的投资呢显得尤为重要，但是呢面向未来，确确实实我们这个说起来比较传统的产业面临了一个升级转型，就是在5G 到来的时刻啊，它的合作方式，所谓的购物车里的内容会逐渐发生了变化。我们今天在上海开这个会，大家知道我们上海的这个港口是全球最大的集装箱码头，那么现在洋山港4期呢是全球最大的智慧港口，也就是说你去看那个现场啊，是没有人的。啊，那么多繁忙的井然有序的是智能的智慧的，包括地下的盾构机，我们现在有自己的制造设计制造能力，但是面向未来这个盾构机我们可能要让它智能化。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这个盾构机远程控制、远程监控啊，我们隔千里之外百里之外，我们说让它停它就停了。那下一步我们可能随着 5G 的到来推广和应用呢，我们希望我们的地下的这个施工啊，
是无人的，是智能的，所以面向这个合作啊，我们会有很多的这个购物车里的需求。那么就是说在我们的建筑基础设施领域，我们面向未来呢是数字化转型，所以我们会有很多的合作和很新的购买。确实像几位所说，无论是产品或者是服务，伴随着我们中国更加开放的市场，我们买全球其实已经变得非常容易了。在我们现场这样的一个36万平方米的空间里，买全球就是足不出户的事儿。所以今天我也特别想请两位海外的嘉宾来介绍一下，在你们带到上海的货架上究竟摆满了什么样的一些产品和服务，让我们大开眼界一下。哎，Many of these businesses and business models, new materials, new innovation, new science is needed to fill up the shopping carts. So at DuPont, that's what we do. New innovation, new technology, and new science. So a very specific example for automotive, working on new materials that would enable electric vehicles, new materials that enable safety and performance,enable thermal management, our work in industrial and in water systems to enable future growth, and also our work providing to China Eastern Airlines safety, protection, new mindsets and cultures around how to drive safety and therefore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in so many of these industries. So please come to our booth and you'll see many of these areas where DuPont can contribute.In innovation and in new materials that indirectly will impact all of these industries. I think every industrial area, and the wonderful comments around the need for smart, the need for 5G. So absolutely, all of you, please come by. I'd be happy to share with you our innovation. 热情的邀约哈。好，接下来我们看看博士先生您带来的货架。这是斯达拉格公司为我们本次进博会提供的产品和服务。Our company is a producer of milling drilling machines, machine tools, one of the leading, very focused one on certain industries. We focus on aerospace, which is one of the main fields. Second is industrial, that includes luxury goods, jewelry, as well as medtech, and also energy and transportation. So these are the four main fields we serve.Talking aerospace, for example, of course, I'm happy to hear that there's so much increasing need. We have solutions for the planes, for the production of planes, which is the structural parts of a plane. It's the engine parts, but also landing gear. So there's a lot in there. So I'm very happy to support, and I think we do have interesting discussions already.We have a machine at the booth. It's basically a system. It's adaptable. It's quite flexible for different solutions. So, of course, I also invite everybody to have a look to it. We have sold that to China, and I'm sure we can sell more. It's also a link to aerospace again with avionics, with instruments and stuff. It's all kind of precision parts where really high precision is required. It's this leading edge is really...what we try to do and do more. 我昨天特意去看了杜邦的这样的展台，我觉得杜邦啊，现在这次像我们进博会啊推出的一些这个不管是产品，还有是技术的服务方案，应该说啊覆盖到我们中央企业的方方面面。我相信啊，我们中央企业和杜邦是有一个很多很好的合作的。其实斯达拉格啊，这是一家很有影响的企业，它制造的高端的装备，制造的装备啊，在我们好多特别是航空航天的企业中间。采购了他好多的一些设备，来弥补我们在制造工艺方面这样一些短板，来制造出我们更好的、更优的啊技术更先进的这样一些产品。除了我们两家公司的亮点之外，其他公司带到今天我们第二届进博会现场的，又会有哪些值得大家关注的亮点呢？接下来我会带各位一块儿去看一看。在进博会的现场呢，其实并不仅仅只有和品质生活相关的衣食住行。事实上呢，在我所在的这个高端装备展区，你可以看到来自全球最顶尖的高科技的企业和隐形冠军企业带来了他们最前沿、最先进的成果。像此刻身后正在起舞的机器人，来自日本的一家机器人制造企业，他们也是上一届进博会第一家和组委会签约的厂商。那现在呢，这个机器人正在完成的是
车身的高密度的点焊。如果你来到了这个展区，你可以看到更前沿、更科技的新力量。欢迎各位继续收看《对话》，《对话》由内敛乾坤、参悟天地的内参酒和喜临门床垫为您特别呈现。相信看完了刚才琳琅满目的展馆，看到了这些让人心动的全球首发的新技术或者是新产品，每个人都会对我们第二届进博会它的未来充满了期待。我特别想请教一下郝鹏书记，这样的一个进博会对于今天的中国和世界而言，它意味着什么？这次啊，这个参加进博会啊，聆听了习近平主席的重要讲话，一个特别的感受就是我们今天中国啊向世界啊进一步开放，我们啊共同来应对啊经济下行面临这样一个压力。这次进博会啊，我觉得不仅是为我们中国的企业，也为世界的企业啊提供了一个、广泛合作开放这样一个大的平台。我们企业啊，特别中国的中央企业，现在已经完全的市场化了。在这样一个市场化、国际化的环境中间啊，我们企业呢，实际上也是在经受着挑战，经受着这样一个压力。我觉得可喜的是，我们现在这样一些企业家，还有我们这样中央企业啊，通过这样一个开放的过程中间，通过我们自身的这样一个竞争中间啊，已经这个提高了自己的这样一个抗压的能力。提高了我们自己的这样一个增强的身体的这样的素质，所以我们现在啊一个可以从容的面对这样一些挑战和压力。这一年多来啊，我们在这挑战和压力面前啊，大家保持了这样一个很好的心态，因为我们中国啊确实有这么庞大的市场啊，这样超强的市场给我们中国经济提供的更多的回旋余地。当然，我觉得啊，我们这个企业的成长实际上是在竞争的环境中间成长起来的。未来我们也要在开放的环境中间，在竞争的环境中间、来去成长、去进步，加快我们的技术创新，打造我们比较完整的全球化布局的供应链、产业链、价值链，我们进一步做强做优我们这些企业。我想这个经济下行啊，我们一定能够把它挺过去，会有一个非常美好的未来啊呈现给大家。谢谢郝鹏书记。您刚才的总结当中啊，我觉得出现频率最高的一个词就是开放。开放的中国正在拥抱着更多的优质的服务和优秀的产品。在我们的现场还有非常多海外的参展商的代表，我们也来听一听他们的心声，对今天的中国开放市场有着什么样的一些感受。 We've been trading with China for 100 years, but it's fair to say that I would like to share my personal experience over the last 10 years.The first one is there is no doubt that China is one of the key engines in terms of growth globally. 10 years ago, the share of purchase of bauxite or iron ore, copper from China did account for around 20% of our turnover. This year, we may cross a line and China may account for around 50%. The second feature that pops to my mind is the push for quality. Maybe 10 years ago, 20 years ago, the requirements of ourChinese customers were pretty simple. Today they are very sophisticated, and we had to step up our performance in a big way. And I'll give you an example. What we are testing as we speak is blockchain technology in the mining business. I mean, nobody thought we would ever look at it. The third element, which is very clear, is in the last 10 years, is we have shifted the relationship from a purely procurement to a partnership model, in the sense ofWe are not only selling to China, but we are buying lots of equipment. So this year, we're going to buy around $1.5 billion of product and services from China. There is a significant improvement. The fourth item, which is maybe the most interesting from my perspective, is we are in transition, if I put it this way, moving from a purely transactional model to a much more strategic model. And that's going to be the way forward. We need to strengthen, we need to deepen the relationship. It's not easy. It's about the exchange of people.Sharing trainings, building capabilities, the second version this year, and it was a great success.
确实像您所说的，越来越多的深度的合作正在越来越广泛的领域不断的呈现。那为了响应我们共享未来的召唤，我们的购物车当中也许会发生一点点的改变，提前透露一下你们的规划好不好？咱们说开放嘛，说合作嘛，说共赢嘛，那无疑你这个购物车只会越来越大。所以未来我相信从一汽的购物车里面不仅有整车零部件 CKD 啊，也包括若干的服务以及像新的技术领域当中的合作。那么这样的话让这个购物车啊，这个蛋糕其实越做越大，那么共享中国汽车市场这种繁荣和增长。刘董，您的购物车会发生什么样的改变吗？肯定要丰富这个购物车，总量上来讲会越来越多，品质会越来越高。另外一个呢，就是说原来我们简单的可能整机购买，那么现在随着我们自己能力的提升呢，有些东西我们自己可以做了，所以这样的话也就倒逼着我们的合作伙伴要提高他们的更高的这个合作的能力，然后呢也带动着我们的需求，所以相互之间呢也会丰富着我们的购买方式。面向未来，我们会携手共同去创造需求，满足中国乃至全球的这种共同发展的需求。也许明年您拿到现场的就是一张金额更加巨大的一张购物小票。刘董，您下一步打算买些什么？下一步的购买呢，主要是高品质的一些满足全球消费升级需求的航空服务产品，比如说更高质量的飞机，国外制造商卖给中国的飞机不能有任何的瑕疵。第二个方面呢，主要是要有深度的合作，比如说我们现在维修的 G1 的发动机和罗罗的发动机，那么它的深度的维修现在还不允许我们在国内把它的设备完全的打开，只能深度的维修送到国际的厂商去，它指定厂商去维修，这样呢就可能增加我的维修成本。从这个意义上讲呢，全球啊应该按照习近平主席讲到的构建全球经济开放合作、开放创新、开放共享的新格局，要拉手不能松手，要拆墙不要筑墙。所以讲到这里的时候啊，我都想起来1957年1月20号当时的美国总统啊艾森豪威尔有一段非常精彩的讲话，他讲全球经济的发展和合作将会是一种必然的趋势，孤立不能成为一种可能。当你试图构建一个更加安全的、更加牢不可破的堡垒的时候，实际上呢也给你自己建立了牢狱。没有别人的繁荣，不可能有美国的繁荣。谢谢刘董，正像您所说的，拆除了可以见到的壁垒，包括拆除那些看不到的壁垒，才是我们真正共享未来的一个新的开始。童总，您的购物车会发生什么样的变化呢？下一步我们在实践当中感觉到从第二届进博会跟第一届比已经增加了很多。按照这个趋势来分析呢，我们会有四个方面的增加。第一，我们会扩大增加进口的国别和地区，我们今年这个已经比去年增加了10%以上。第二呢，我们会越来越多去发现在世界各地的隐形冠军，比如说我们这次引进的这个品质生活消费品叫红底鞋，曾经给玛丽莲梦露做鞋子的这一家，我们把它引进过来，哇，你这一看这个鞋子你才知道什么叫优质隐形的冠军。第三个增加呢，就是中国现在脱贫以后开始提高品质生活，追求性价比更实在的各种各样的好的针对性强的产品，这个是我们第三个增加的。第四个增加的就是我们会增加技术贸易和服务贸易和智力这个资本贸易，就是我们觉得中国的更开放，除了货物服务以外，其实资本市场也在开放，这个开放其实是一种融合的过程，所以我们很有信心一届会比一届这个进步会办得更好。谢谢谢谢，四位透露了他们未来的购买意愿，所有的这些购买其实
都可以更好的来支撑我们产业高质量的发展，我们百姓更美好生活的出现。我也想问一问我们在场的各位，大家的购物车里是不是也装满了我们对美好生活的期待？这次呢，我们也没空手，这次我们是和爱立信和诺基亚签订了这个 5G 的合作的意向啊，我们和国内外的广泛的合作伙伴啊，一起共建 5G， 丰富广大人民群众对美好数字生活的需要。所以我们下步呢也会给我们很多的企业、很多的我们的客户提供丰富多彩的 5G 的应用，包括我们徐总啊，我们这个无人驾驶 5G 可以和这个汽车深度融合，让今后的车呀变成长了四只轮子的智能终端。总的来说，我们就把我们整个 5G 发展做得更好。好，谢谢，谢谢杨总给我们留下了一个巨大的想象空间。除了信息科技之外，在本次的进博会上还有一个亮点，就是医学科技领域的一些创新。大家都在关注来自全球的这些新的医药或者说新的医疗器械是不是可以通过进博会这样的一个好的平台为我们所用。我们来问一问下面这位嘉宾。国家呀和人民关注的和需要的这个关于医疗和健康方面的有关这个产品和需要，就是我们购物车里要采购的。我们在世界100多个国家和地区开展了这个贸易啊合作，为引进呢国外的先进的药品和这个医疗的技术和这个设备，在这些方面呢都做了大量的这个工作。在医疗器械这个方面，我们与西门子、美国基亿等世界领先的厂商呢也保持着长期的广泛的合作，产品呢也覆盖了CT 机、照影机和仪器等各个方面。当然下一步我们要和国外的优秀的这些医药和器械的生产企业手拉手肩并肩，也起到国药集团、中央企业这种呢这个主力军和国家队的作用。好，谢谢谢谢。其实在这样的一个买方和卖方共同面对面交流、共同合作、共同发展的平台之上，每个人可能对未来都会有期待。邓安夏博士，您对下一步和中国企业的合作和中国市场的合作有什么样的信心？ So I think our expectations continue to be collaboration, working together on how best we can be strategic to the comments that were made earlier. How can these relationships continue to growSo that it's a win-win mutual benefit. And I think something that's so important to the world today. 在不久之前，世界银行发布的全球营商环境2020的报告当中，我们看到中国的排位从之前的第46位变成了现在的第31位。换句话说呢，今天在中国做生意变得越来越容易了。如果说诞生于1957年的广交会是把我们的中国制造带向世界的一个重要功臣的话，那么此刻正在进行的进博会毫无疑问就是把全球制造带到中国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力量。从卖到买，我们中国也在世界经济的舞台上完成了从追赶到共荣的一次转身。在今天的中国，我们和世界之间的关系就是共同发展、共同拥抱未来。这里是对话，谢谢各位收看我们在上海为大家制作的本期节目，感谢来到现场的每一位来宾，谢谢大家的参与，下周同一时间再见。